们是同学。他给我的感觉就是不是一个很聪明的学生，但是是一个很踏实的学生。我的性格比较外向，吸引我的男生可能是更内向一点的人会好一点。其实他好像没有追我，我们两个人好像没有谁追谁。当时我们刚在一起的时候，中国人是觉得不认可的，中国人会觉得没有什么必要和外国人谈恋爱。他们家谈恋爱的时候是不赞成和我在一起的，但是我是可以理解，因为我们谈恋爱的时候其实我爸妈也不赞成。我们一大学毕业以后，他回到阿曼，我比他早毕业一年，我先回中国的。每天都买那种国际长途卡，打打打，一个月的工资基本上就打完了。الأهل كيف يستقبلوا إني أنا أتزوج من خارج وهي تزوج من دولة ثانية؟ عاداتنا وثقافتنا كله يختلف. 如果因为感情好想在一起，但是又没有结婚，至少对一个二十多岁的女孩子，我不知道别人怎么想，我是不愿意的。因为阿曼是属于那种你跟外国人结婚需要去申请，如果批准了 OK， 不批准是不能的。这个感情没有问题，然后放弃了又很可惜， OK， 那就没有结婚证，至少要在我的主场吧。فضل من الله سبحانه وتعالى أول شيء إنه استطعنا إنه نقنع أهلنا وهي استطاعت إنها تقنع أهلها. 我就希望他能去中国生活，所以他就离职，然后跟我在中国待了。其实都有在阿曼做申请，就是申请可以结婚。当时已经有差不多十年了。يعني في 2012 نحن الحمد لله تزوجنا وحصلنا موافقة من وزارة خارجية. 拿到了这个批准，就是我们可以是算是合法夫妻，持证上岗。他就跟我说，就说如果回阿曼生活的话，生活压力会小一点。如果我当初做的第一天知道会像今天这么累，可能就不会做。我觉得他不管是对家庭还是工作，就是他基本上就是我想做什么我做了 OK， 我会一直坚持做下去。Hi brother。في المصنع أيوة والتعب شيء تعب بعد إرهاق شيء موجود إرهاق بس أول ما ترجع البيت تشوف الأهل وتشوف الطفل اللي عندك وهذا وشوف زوجتك وتجلسوا على المائدة واحدة تنسى التعب وكل شيء. 我们不会把家当成一座城或者是一个房子，我们会认为家人在哪里，哪里就是家。ميزات كثيرة لزوجتي أحب فيها، خاصة الحين بدينا نحب بعضنا أكثر، يعني مع هذا الطفل. 我觉得好的感情应该是细水长流，而不是像烟花一样只璀璨那一下子。